欢迎收看每周哈一下，我是婉伦，我是辛蒂。现实生活中有越来越多的边玩边赚，也就是 play to earn， 可以赚这个 NFT 非同质化代币。哎，婉伦，这到底在干嘛？该不会是诈骗吧？现在那么多诈骗，就是要诈骗你啊？没有啦，好啦，在讲边玩边赚之前，我们要先来提 GameFi。Game 加 Finance 就是游戏加金融，从游戏中赚钱，像是最大的链游 Axie Infinity， 玩家呢可以搜集跟铸造 NFT。 对了，这个游戏的数字宠物 Axie 你有看过吗？哎，我知道啊，就是像那种神奇宝贝用自己宠物对战的 NFT 链游嘛。对，是不是超级可爱？我最喜欢那种宠物养成游戏了，而且它超多种样式。哎，有你那么可爱吗？宠物养成你可以吗？拜托。欸，不过这里面的货币系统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啊？先说养成游戏女生都会喜欢啦，但是货币这一题呢，你问得非常好。进入这个游戏前呢，我们要先绑定钱包，里面的钱 SLP 都可以换成以太坊。以前啊，我们玩游戏赚游戏代币，现在我们玩游戏是真的可以赚现实中生活中的钱了，耶！哎，世界上哪有那么容易的事啊？玩玩游戏就可以真的赚钱吗？的确不容易啊，我后来才了解，发现说要先入手宠物才可以玩哦。根据数据显示，起初啊，一只宠物要100美元，一只队伍3到5只宠物吧，那这样的话就要400美元了。真的哭出来。有趣的是呢，这个游戏啊 ,40% 都是菲律宾人。我们都知道菲律宾人其实讲英文非常的流利。在之前疫情爆发的时候，菲律宾人因为他们说英文很流利，所以他们进入这个游戏就比较方便，比较容易嘛。那个时候呢，疫情关系大家都没有办法出门工作，他们就有很多人是用这个游戏来养家活口哦。哎，可是这个游戏是不是有令人诟病的地方啊？现在诈骗那么层出不穷的。真的，我跟你们说，其实 NFT 游戏也要小心哦，如果一不小心损失是相当惨重。进入这个议题之前啊，要先提去年12月到1月，我们都知道币圈大跳水，那个时候呢，加密货币价值暴跌，交易也变少。在这个情况下呢，游戏今年2月的更新，官方还把每日任务呢，还有原先的货币机制移除。接着3月，他们的 Roni 网络是惨遭被骇客入侵，加密货币损失直接损失 6.2 亿美金。好多啊。对啊，变成 Axie 宠物呢，一只只要4块钱美金，一组团队呢大概20元美金不到就可以买到了，是不是差很多倍？欸，之前是100块一只，现在变成4块钱一只，25倍耶。对啊，差太多了吧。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在玩 NFT 游戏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地方都要小心。就是因为这些事情导致玩家锐减，尽管开发商 SkyMobis 最后有退还资金，但骇客的攻击让 Axie Infinity 流失许多玩家。我之前就看到有研究公司 Chain Analysis 的经济学家表示， Axie 的失败就预告着加密货币曾经能赚大钱的美好未来已经在逐渐的消失了耶。不过啊，边玩边赚这样的商业模式令人振奋，对游戏出版商、开发商也有很大的潜力。除了引导 NFT 的销售，也赋予 GameFi 解决方案不同的收入来源。或许不久的未来，这些游戏正建制的元宇宙还有更鲜活的运用。几年后元宇宙世界会大大实现呢？到底是几年啊？观众朋友跟我说何时会实现吧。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每周哈一下，我们下次见咯，拜拜。